哎，大家好，大家好，我是新西兰的黄宏川，今天是星期三，我一般1、3、5就是最后一病人约的是2点，3点就结束了嘛。今天抽这个时间，我还想给大家分享一些医学科普的东西吧，希望大家能得到一些益处。我感觉到作为一个医生来说，能帮助到病人，能让大家能获得一些有益的东西，我觉得也是我的一点小小的义务吧。我今天分享的一个话题就是，呃，非呼吸系统疾病引起咳嗽的诊断与处理。所谓非呼吸系统疾病，那就是说，那就是不是呼吸系统疾病。呼吸系统疾病，那我们大家可能有咳嗽了，都做的是呼吸系统的问题。呼吸系统包括什么呀？包括就是呼吸道再加上这个气管，肺，这是我们认为的呼吸系统。因此，有的时候，有病了，咳嗽了，我们想到是，气管也，还是说肺有问题。我们常见的呼吸系统疾病引起了咳嗽的一些疾病，大部分大概就是这些吧。第一个就是气管炎，无论是急性气管炎、慢性气管炎，气管有问题了，有炎症了，无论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吧，过敏呐、感染呐、气管炎。再一个就肺炎，无论是慢性肺炎还是急性肺炎，有感染细菌了，有引起了肺炎了，因此咳嗽、发烧、呼吸困难，这是我们一般认为咳嗽呢，想呢就是气管或者是肺。再一个常见的呼吸系统疾病，也就是说，肺结核。那现在就是说那个肺结核比较少了嘛，因此我们见到肺结核的机会也少。但是你有这个咳嗽，长期咳嗽，特别是长期咳嗽的，或者说出现这个消瘦发烧再一个进行各种检查不见好还是就得拍个片看看是不是有肺结核我们也应该想到这个问题。还有一个病比较常见的咳嗽就是气管扩张，它这个气管有扩张的情况，有咳嗽吐浓痰这就是呼吸系统疾病引起的咳嗽。还有一个相对比较少见的，也就是肺癌，癌症。肺癌它刺激了气管刺激了肺了，引起了咳嗽。这种咳嗽一般无痰，干咳，然后有一点痰还有带血，那首先我们可能就怀疑是不是癌症引起的，那就做一个 CT 核磁共振来排除诊断。因此有的时候呼吸系统疾病引起的咳嗽，我们一般老百姓想呢，大部分都是这样想，是不是你气管有毛病了，有肺有毛病了？实际临床上我们见到了好多咳嗽，也并不是就是说呼吸系统疾病引起的。今天我反其道而行之，就是说反向思维吧，就是说把不是呼吸道系统疾病引起的咳嗽给大家讲一讲，因为这些问题大家可能不是太了解，也可能不是太注意。有时候得咳嗽了也不去想这方面的问题，因此有的时候就引起无症无治，长期的咳嗽，但是不知道什么原因，怎么治疗也治疗不好，也没有一个明确诊断。因此我今天就想给大家讲一些非呼吸系统疾病引起的咳嗽，怎么诊断怎么处理大体的这个讲一讲，因为详细的讲确实是需要我准备的多一点。因为需要这个收集一些材料收集一些资料然后进行充分的准备大概的讲一讲，因为脑子里是现成的东西吧，不需要像讲课那样备课，也不需要就是说备课，那就准备了这一些课件嘛，就叫备课嘛。我不需要这样的，我只想到什么讲什么了，大体我就讲一讲这方面的内容，就是在我脑子里比较印象比较深的。
临床上见到的，那些那个不常见的，或者说我就没见过的，我也不去讲了，我自己都不了解，也没见过，那我还讲它干嘛？因此就是说，了解了非呼吸系统疾病引起的这个咳嗽，然后我们就很容易去诊断非那个呼吸系统引起的，因为非呼吸系统疾病引起的咳嗽，这个我们大家不是太注意，因此我觉得今天讲还是有它的临床意义的，还是对大家有一定的好处和益处。我们得到咳嗽了，要想到一些什么问题？第一个我就讲一讲，就是说非呼吸，所谓非呼吸就是不是呼吸系统的疾病引起的，那就是第一个我们想到的就是说，颈椎病，这个颈椎病引起咳嗽，可能这个大家都不是太想得到，为什么颈椎病还可以引起咳嗽啊？因为颈椎病我们可以改变这一片的循环，也可以刺激到神经，交感神经啊，也可以刺激到就是说，咽喉的后壁、侧壁都可以引起这个改变这一片的这个状态。因此，有的时候我们有一个最简单的一个症状，口干，咽喉干燥，这就是有好多是颈椎病引起的。因此，颈椎病可以引起咽喉干燥，那干燥了，它不是就咳嗽嘛？然后咽喉神经是由交感神经或副交感神经支配的，气管也是交感神经、副交感神经支配的。因此，有的时候颈椎病刺激了交感神经链，就可以引起气管的收缩扩张，也可以引起气管气管还是咽喉部的神经的敏感性。因此，颈椎病引起的这个咳嗽，虽然不是很常见，但是我们在临床上可以见到，因为他颈椎病好了，他的咳嗽也就好了。因此，你治疗这种病，你光治疗那个是不是治咳呀，是不是消炎呀？那从这方面去处理，那肯定就是走的路子不对了。那你怎么治疗它也是不好。这个咳嗽它有一个特点，它又跟体位有关系。你看有的时候就是说你坐着站着没事儿，白天没事儿，晚上到躺那个地方那就完了，就开始咳嗽起来了。这是跟体位有关系，这是它的特点。再一个就是说，患者有这个颈椎病的一些症状吧，你好比说脖子疼啊、手麻呀，然后头疼啊，就是说有颈椎病的一些症状。然后就是说，治疗颈椎病，你是通过治疗，你好比说通过手法治疗颈椎病，通过针灸治疗颈椎病，它这个颈椎病的症状缓解了，然后这个咳嗽的症状也减轻了，或者缓解了，或者没有了，那更验证了这种颈椎病引起了这个咳嗽。因此有时候就是说怎么去判断是颈椎病引起的咳嗽，那从治疗上我们就可以做一个治疗诊断嘛，这也是治疗诊断。因此有的时候你在有咳嗽的情况下，在治疗颈椎病，然后咳嗽没了，那说明是颈椎病引起的。为什么讲到这个问题？这个颈椎病引起的咳嗽，就是我现在治疗的一个病人。我现在治疗这个病人，他就是一个70多岁的老人，他是头疼，左侧的头疼，左侧的这个膀子疼，让左侧的这个手臂疼麻。因此他是一个我的老病人嘛。他每次这个出现这种症状的时候，出现这个脖子疼、头疼的时候，还是出现这个手麻的时候，他就来我这治疗。他的一个典型的特点，他就是躺那地方疼得厉害，他夜里睡不着觉，睡几个小时疼就疼麻醒了，就疼醒了。他是典型的颈椎病。他这个 X 光片，但就是颈椎已经这个我们叫退化的比较厉害了，有骨质增生啊，有那个骨梁核呀，就是骨桥都形成了。它刺激了就是说肌肉啊、神经啊，刺激了交感神经啊，造成了这个颈椎病。他这是来治疗了第几次？第3、4次了吧？他的疼痛现在好转，夜里能睡几个小时了。他以前是整夜的就坐着。他有一个特点，他就是咳嗽，夜里咳嗽，来那一躺就开始咳嗽了，白天什么事没有，他就觉得这个地方有刺激，痒痒，然后一躺下他就感觉到这个地方有痰，他就是颈椎病引起了咳嗽。这个是
我感觉到他自己也说，我给他治了几次以后，他这个咳嗽症状也缓解了，然后能躺下了，能睡个好觉了。要不是一躺下也疼也咳嗽，你看这个老头弄的这个很疲惫了，休息不好，很憔悴。通过几次治疗还是有缓解了。因此从这个病人我就感觉到，有时候我们可能医生在治疗疾病过程中，慢慢就你自己就会发现，有些咳嗽它不是呼吸道引起的，不是气管引起的，它是颈椎病引起的。因此有的时候你在书本上去找这个颈椎病引起的咳嗽，可能你书本上没写颈椎病里面还有个咳嗽，但是临床上就能碰到它。因此有的时候我们学习知识，有的时候不是从书本上学的，而是从临床上学的，跟病人学的。因此有的时候你见了病人多了，是病人教你学到了很多东西。有的时候我一个师兄新教授他就讲到这个东西，非常感谢，就是说找他的病人。为什么这样说？你病人给了你的钱，给你的衣食父母，是你的衣食父母，你挣他的钱，他还教你东西，他还教你知识。我这个颈椎病咳嗽，我今天想到这个问题，就是从这个病人在治疗过程中发现的，或者说有一些感想吧。这是我今天讲的第一个。第二个，那怎么处理？那就是说，第一个怎么颈椎病处理？那治疗颈椎病呗，是不是？治疗颈椎病，无论用各种方法，你治疗颈椎病，那真是有的颈椎病厉害的时候，你可能需要手术，那就手术吧。用自然的疗法，针灸啊、八卦呀、牵引呀、推拿呀，来治疗这个颈椎病。颈椎病好了，你的咳嗽也好了。这是第一个问题，我讲的颈椎病性咳嗽。第二个就是胃酸反流。这个问题可能是临床中比较见的咳嗽。医生可能家庭医生或者说一般的西医大夫也会问你，要是咳嗽的病人，他会问到这个问题，这个比较常见。问问你是不是有烧心啊，有食道疼啊、胸疼啊，有没有就是说出现这个有胃酸的烧心的情况，吃完饭还是说饿的时候这个胃疼啊，有这样的病史，那就检测是不是有反流性食道炎、反流性胃酸引起的这个咳嗽。它因为它这个胃酸反流，然后到达气管，到达咽喉部，然后刺激咽喉部，刺激气管，它就可以引起了这个咳嗽，这个很好理解了。因此这种诊断上来说，我做的就是问一下病人有没有胃病的史，有没有胃酸反流的这个病史，有没有胸疼、食道疼。食道炎呐，这个反流性食道炎呀，那最常见的就是说，胃酸反流，它就引起这个食道炎，因为胃酸太多，然后反流到食道，然后从食道，然后还能进入这个咽喉部，然后就刺激的这个咽喉部引起的咳嗽。这个咳嗽，我们就要问病史，以病史为主嘛，然后再检查一些，就是说排除一些其他疾病，因为这个病我觉得相对还是比较好治的。好诊断的，处理起来、治疗起来，那就是抗胃酸治疗。有的这个吃这个罗塞克，让罗塞克吃完，那个胃酸减小了，然后这个病人的症状就食道炎的症状也减轻了，反流的症状也减轻了，然后这个咳嗽也减轻了。因此这个病，那就是说主要是把胃酸给解决了问题就好了。或者说从饮食方面，你就是怎么吃一些胃酸这个减少胃酸的一些食物嘛，这就是我讲的第二个问题，反流性胃酸反流性食道炎。再一个就是说第三个问题我要讲的就是鼻炎引起的鼻窦炎引起的这个反流性的咳嗽。这个问题因为大家也很好理解，因为有鼻炎有鼻窦炎，因此有鼻涕就比较多。那鼻炎它这个鼻涕它有的时候它不但流出来，它流到这个外面那就好了嘛，它就不会引起其他问题啊。但是它有的人他不但从外边流，他从这个后边的这个鼻道口它到达咽喉部了，因此有时候这个你这个鼻涕脓液就是这个鼻窦炎这个额窦炎的这个脓液流到这个咽部了，长期刺激，那就形成了这个叫鼻炎反流倒流引起的
这个咳嗽。这种咳嗽我觉得还是比较常见的，因为鼻炎比较多嘛。起码是新西兰它是一个过敏性鼻炎比较多，花粉过敏、花粉症比较多的一个国家，因此有的时候你一过敏那就一把鼻涕一把泪的，你想想它就流到这个咽喉部比较多一点，特别是你的体味然后这个在躺着的情况下，那更容易流到这个倒流到这个咽喉部。因此这种这个咳嗽，我觉得从病史上面，然后它的这个有一些就是说鼻炎的病史、鼻窦炎的病史、流鼻涕比较多，然后这个花粉过敏比较多，这种症状，那一般诊断起来，这个咳嗽诊断起来是比较相对，我觉得作为有经验的医生，一问的时候就可能这个知道了，诊断相对比较容易一些。但是你说有些大夫他可能是就忽略一点，问病人有没有这个鼻涕倒流啊。但是有的时候你要补足这一点就可以无诊无治。这种问题你去吃抗生素那肯定不管用。因此有的时候我们用中药去光清胃了，也是这个呼吸系统疾病引起的咳嗽，你可能就忘记了就是说治疗这个鼻炎这个方面。因此有的时候这个鼻炎造成的这个咳嗽，你将鼻炎治好了，没有鼻涕了，鼻涕流的少了，还是说鼻涕消失了，没有鼻涕了，那你的这个鼻炎也减轻了，因为它这个病源这个处理完了嘛。因此这个咳嗽一般都是继发性咳嗽，它不是原发性的。所谓原发性不是我刚才说的这都是呼吸道引起的、气管引起的，那就不是原发的，它是继发的，它继发于鼻炎。因此有的时候我一般治疗这种病，我会用针灸治疗。然后配合中药，然后针灸以前我讲过这个问题，就是说我用针灸治疗鼻炎，现在还是比较成型的，有固定的这个治疗方法，治疗效果一般的治疗几次以后，这个鼻炎症状明显减轻，流鼻涕啊、鼻塞啊、打喷嚏啊，这症状都明显减轻。因此有的时候在临床时间长了，有的时候用一个方法多了，就喜欢用一个方法。因此我用针灸治疗鼻炎还是有一定的成效的，鼻炎治好了，咳嗽也就治好了吧，是不是？再一个我就讲讲，就是说药物性的。药物性的，什么是药物性的？有些病啊，有些咳嗽是药物引起的。我们特别的就是说知道的一个药就是降压药。因此长期的吃降压药的人，血压高的人吃降压药吃了一段时间就发现了，怎么突然又咳嗽了？有的时候他就把这个药停了，突然咳嗽就减轻了。慢慢他就发现原来是这个高血压抗高血压这个药引起的咳嗽。因此有时候西药吃了多了，它的副作用就出来了。因此这种病人，你感觉到他是血压高的病人，长期吃抗高血压，那你就问一问呀，还是说叫他稍微的换一种药来处理这个问题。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问病史了，看看是不是有高血压病史啊，是不是长期吃抗高血压的药啊。那这个问题诊断起来还处理出来，相对我觉得那就简单了。主要是这个你用不用再用另一种降血压药来换一下的，这样的就是说把这个症状就减轻了。因为抗高血压这个降压药引起的咳嗽还是不是比较普遍的。因此有的时候换一换，特别是老年人，你得问问有没有血压高，是不是长期吃，好不好？这个处理我觉得相对比较好一点。再一个我就是说我见到的我就归结为它会叫神经性的嘛。因为这个神经支配的这一部的咽喉部的这个神经，它损伤了这一边的这个感觉，引起这一片的感觉过敏，我觉得也是造成咳嗽的一个主要原因。我刚才讲的那个神经这个颈椎病就是有这方面原因，就是说这种咽喉部的这个黏膜呀，还是气管的黏膜呀，敏感性强了，一点刺激就可以引起咳嗽。那我见到的一例病人，最简单的一例病人是，也就是几年前，我脑袋很清楚，我在我网站上我都写过这个病例，我怎么治好他这个病？他是一个什么病？他是一个带状疱疹，他是颅神经带状疱疹，并且这个带状疱疹影响了脑炎了，当时他是引起的脑膜炎了。
因此它有这个带状疱疹，影响了这个咽喉部支配咽喉部的神经，颅神经，就是咽神经和迷走神经受到刺激了。因此他的这个咽喉部的当时都有吞咽困难了吧，因此他这个是神经后遗症，带状疱疹引起的后遗症的性咳嗽。因为我问他的病史，他1年前得过这个带状疱疹，并且带状疱疹以后就开始了就咳嗽了，因此我就认为他是带状疱疹引起的神经后遗症引起的咳嗽。因此我在这个方面我就给他治疗，用针灸治疗他这个咽喉部的这个支配咽喉部的以敏感性为主吧，就是说叫他的神经恢复正常状态，感觉恢复正常状态。我给他治了有2-3次吧，他这个咳嗽就减轻了。他1年2年的这个咳嗽，长期咳嗽，通过针灸治疗就好了。因为什么呀？因为他这个神经的感觉正常了嘛，他就不受到刺激了。因为有的时候我们这个咽喉部的感觉太敏感了，你吃点东西啊，然后说话多了，然后喝点水啊，它就会出现咳嗽。因此有的时候我们见了病多了，看了病多了，你就发现好多问题，原来就这么简单呀，针个灸就好了。那初次他这个咳嗽就是我针灸正好的。老王，我现在记得很清楚，当时他是送一个人来治疗面瘫，我知道。然后在治疗面瘫情况下，他就说到他的咳嗽的问题，然后我就给他治疗，我就按那个神经性咳嗽就是治疗的，那他就很快就治好了。还有一个就是说，就是咽部有异物进去，那有异物进去这个东西，就是说我们吃饭的时候啊，还是不小心呐，特别是有咽喉窝这个地方，还是说这个咽部有一个饭粒儿被卡在那个地方呢，不是太这个清理的不是太干净，特别是老年人吞咽功能不是太好了，敏感性也不是太好了，这样的就引起了慢性咳嗽。因此有的时候这个耳鼻喉科一检查，哎呦，原来你这有一个异物啊！因此有的时候，吃鱼的时候被扎个刺啊，在这个咽喉部，这个咳嗽，这都是非呼吸系统疾病引起的咳嗽吧？它不是呼吸系统引起的疾病的咳嗽，这个怎么处理啊？那把异物处理了好就好了呗。把异物处理完，它就没有这个刺激了，那这个咳嗽就减轻了，或者就好了呗。这个东西我觉得一个是我们作为医生来说，你要知道他这种咳嗽有一个，他有可能还给你会说，他觉得这个地方有什么东西啊，或者吃东西的时候什么挡啊，或者一吃东西就疼啊，他有他的病史嘛，他不可能简单的你是不一个咳嗽你就怀疑是不是你这个上面有异物啊，有什么东西卡着了，有什么鱼刺啊，有什么饭粒啊，那你不可能就是来个病人就这样的想嘛。但是我们在听取患者这个给你诉说症状的情况下，他有他的特点，他就觉得这个地方吃饭就这么就疼，还是卡一下子，或者说有异物感，这个东西就让大夫能去思考是不是有异物引起的，你去做一个这个喉镜检查，或者做一个这个他会一看到一个东西，那就取出来就完事了呗。这个处理我觉得相对比较简单一点。因此有的时候，作为医生来说，我觉得应该开放一点，打开你的智慧，想的比较多一点，不要简单的来这个咳嗽，是不是感冒了，是不是气管炎，是不是肺炎，光想着这些东西。因此光想这些东西就是说耽误了好多病，错误的误诊误治，也对病人一定是。误治，那你肯定他长期不好，还花钱花时间，最后病人痛苦，是不是这个道理？再一个，我讲一个，特别是就是说，我是搞神经科的，一个延髓球麻痹，延髓球麻痹就是这一片的肌肉，神经支配的肌肉受这个功能障碍了，引起了咳嗽。这个我觉得我还是比较，以前我见到的还是比较多的，特别是在中国的时候，因为。什么原因嘛？因为它这个神经支配这个肌肉功能不好了，因此我们吃饭和呼吸是两个道嘛，一个是呼吸道，一个是食道，一个是消化道，这两个道它有个口。我们人体就是这样，会咽了一个会咽，我们当吃饭的时候就把这个呼吸道给盖上了，然后我们呼吸的时候它就不用就把这个道就打开了。
因此有的时候你这个肌肉功能不好的时候，你钙了不就是在吃东西的时候，你钙了不延释的时候，就是说这种水啊、食物啊就可以进入气管。那进入气管了，那就出现什么症状了？就出现咳嗽症状了。那就是我们叫做饮水吃饭强咳，这个也跟咳嗽差不多。因为好多人一吃饭一喝水强咳，这个是有的人不懂的话就觉得，哎，这么光咳嗽啊，哎，长期就是一吃就咳嗽，哎，他把它当成一个咳嗽了，实际是个强咳。我们讲到这个时候了，我们会这样的给老百姓就是说，医生都一直说，你个咳嗽是一个好事儿。为什么是好事儿？因为他把你这个里面的东西给你咳出来。因为我们这个人都是一个很完备的一个反射系统，你这个气管里边有东西，你不咳出来，是不是会造成更严重的后果呀？哎，你好比说异物进入气管了，水进入气管了，是不是脏东西进入气管？它是一个很干净的一个气管，还是说里面没有细菌感染？你把细菌带进去了，是不是容易感染了？但是你要咳出来了，是不是就把这个危险性就降低了，或者减少，或者不发生？因此我们说，无论是咳嗽，我是呕吐，无论是发烧，我们出现的症状都是一种保护性反应。因此想到这个时候，我会想到，那你有咳嗽了，不一定非得叫止咳，哎，有的时候你止咳不好的，为什么？你这个咳嗽不出来，你的异物咳嗽不出来，你长期带痰里面全部都是细菌，是不是咳嗽起来更好一点呢？清理呼吸道。因此我们有的时候你强力止咳，大夫一般不主张这个地方，也不是说你把咳嗽这个止住了，你的病就好了。咳嗽只是我们的保护反应，因此强力去止咳，实际是医生不主张这样的。那真的就是说要治疗它的病因，病因是什么？把这个病因治好了，你的咳嗽自然就消失了。因此有的时候强制去治咳是不可取的。就是我讲到就是盐水球麻痹，它这个当时你这个盖这个呼吸道这个道你给盖不好了，把水啊食物进入气管了，引起了强咳。讲到这个时候，我讲的就是说这个咳嗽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保护性，我们人体保护的一个机制。我们有的时候咳嗽，有些人特别害怕咳嗽，一咳嗽赶紧喝止咳药，把这个咳嗽给强力止住，我觉得不可取的。有的时候把这个东西排出来是一个好的一个反射。盐水球麻痹就是说引起的这个呼吸道的这个气管这一片的这个肌肉功能不行了。最常见的疾病就是多发性脑梗塞，再一个就是说我们常见的就是多发性硬化，还有一些就是说这个周围性神经炎引起的，就是说这个颅神经有炎症了，就可以出现这个盐水球麻痹。盐水球麻痹的3个主要症状，一个是喝水强咳，吞咽困难，然后语言不清。因此有的时候他单纯的强咳或者比较轻的情况下，就可能误诊为是有咳嗽引起的。这个问题，我觉得有些大夫经验比较多了，是不是盐水球麻痹啊？我们就出现这个强咳的症状，我们就容易诊断了，诊断好了，那就是处理起来，那就是相应的对因处理了。我治疗盐水球麻痹，我一般用针灸的方法，这个东西我做了多少年的这个临床，也研究过，就是说针灸治疗球麻痹。有些病人他强咳，我给他针灸以后他就不强咳了，然后吞咽困难他就不吞咽困难了。因此有的时候你看看什么原因引起的吧。要是说运动神经元病引起的这个盐水球麻痹，我估计就相对比较困难一点。但是多发性脑梗塞引起的球麻痹，我觉得治疗效果是最好的。我是经过多年的研究，也经过多年的观察，我这个总结起来2个穴治疗盐水球麻痹，确实是立竿见影。有的时候你吞咽困难，我在省立医院的时候，我这个这个内分泌科主任呢，他就住院住到他科了，当时插的鼻管，吞咽困难，喝水强咳，然后他就叫我去给他针灸了2次3次，原来他就拔了管以后吃了一大碗水饺。因此有的时候就是说
西医解决不了问题，我们中医有的时候也有方法去解决的。就是说，他从那以后，这个内分泌科的主任，他对针灸是每次提到针灸的时候，他就夸奖一番。他说针灸确实能治疗大病疑难病。这就是讲到就是说这个延髓球麻痹引起的强咳，这是两个神经性引起的。再一个就是说我们见到的就是说比较常见的这个非呼吸系统疾病，也可以这个我做的最后讲那个也可能是一个呼吸系统疾病，因为从我做的咽喉的慢性咽炎引起的。好多疾病好多咳嗽都是由慢性咽炎引起的，慢性咽炎咽喉炎，有的人一说话一感冒咽炎就犯了，然后就开始长期咳嗽，一咳嗽出现这个半年1年都好不了。大部分这种咳嗽都是过敏性的，我们特别是有季节性的，一到这个花粉季节，然后对花粉过敏，然后咳嗽也就发生了。我特别是我几年前有一个老侯吧，他是每年到这个花粉季节，他就来找我治疗咳嗽。他那一咳嗽，他一咳嗽，他就是半年好几个月不好。因此来的时候就我给他治疗，那我不是单纯的给他止咳，我就给他改变他的体质。因此我就讲到这个问题。因此我们中医治疗咳嗽，也就是治疗，特别是治疗就是说慢性咽炎引起了这种咳嗽，我们一般的是说把这个病人的体质给他调理好。体质调理好了，你好比说对这种东西不过敏了。为什么对这过敏？是因为人体对它是一个过激反应。把这个过激反应过敏不要太厉害了，那它这个症状咳嗽的症状就减轻了。因此有的时候你用中医治疗咳嗽，那我一般对慢性咽炎的这种，或者说今天讲的是非呼吸系统疾病引起的咳嗽，那要是呼吸系统疾病引起的咳嗽，那我也是从中医它一边是辩证，就是痰是寒是热是瘀是这个湿引起的咳嗽，那就去瘀去湿去寒这个清热。那因此有的时候中医不是想象的我用什么这个对抗细菌，你要是想的对抗细菌是细菌感染的，我感觉到中医的对抗细菌它没有西药的对抗细菌强。要是真是细菌感染了，你把这个药抗生素吃上了，估计2-3天就彻底好了。要是不是说是细菌感染的，我还建议你用中药治疗。中药治疗它是改变人的体质。一般的慢性咽炎慢性气管炎都是因为人的体质这个对于外界的东西发生了这个过激反应。发生了过激反应，那你把这个体质好了，它没有过激反应了，没有过敏了，没有慢性炎症了，那它这个咳嗽就好了。因此我们中医治疗这个咳嗽，一个是对因治疗。所谓对因治疗，鼻炎治疗鼻炎引起的咳嗽，那就治疗鼻炎。那有颈椎病引起的就治疗颈椎病，有神经系的就治疗你的神经改善神经功能，有异物那就是清除异物，要药物引起的那就把这个药物给停下来。因此对因治疗的情况下，然后用中药治疗用针灸治疗都是改变病人的体质，从根本上治疗这个疾病，然后你的咳嗽可能就会没有咳嗽了，咳嗽就解决了。有的时候就是说我们可能对呼吸系统疾病引起的咳嗽相对比较熟悉一点，老百姓一得咳嗽也想到了是呼吸系统，是不是气管呀，是不是肺炎了。特别是这个妈妈对小孩子一得咳嗽就觉得别的严重了，别的是肺炎了，他可能不去考虑其他的问题。那小孩你好比说是不是有异物，有吃鱼的时候有吃卡住了，可以考虑这个问题啊。可能小孩有慢性鼻炎的小孩，你看长期流鼻涕，过敏性鼻炎，他咳嗽是不是有这个鼻炎引起的呀？因此我们有的时候就是说，你要是思路宽广一点，然后对问题想的多一点，可能对这个病就诊断比较正确，或者说治疗出来就达到好的结果。
今天就是说利用这个时间，我给大家讲一些就是关于这个咳嗽的问题。因此有的时候，这个非呼吸中疾病引起的咳嗽，大体上也就是这几个问题吧。因此我今天讲的这个东西，我估计对大家还是有用的，因为毕竟大家对这个方面我讲的这几个方面可能考虑的比较少嘛。因此就谢谢大家了，我今天就讲到这里，下次再见，拜拜。